半个小时到45分钟，我们就选择离队。然后呢，讲到插手，我们就取一只用半截的大小。拿起来，我们就轻轻的把它掰开，这样子。那注意就是要记得是烧到整个面都开始燃起来了。可以用这样的去判断说，哎，被操作的人是不是会感觉到特别烫？从这边向外侧这样子的路线。